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2020钛金眼。众所周知，今年发生了许多令人不悦的糟心场面，接下来的时间就带大家一起去盘点一下2020那些令人不悦的场面吧，请看前方报道。静姐，你坐左边一点。你们来配合我好吗？可以不要让我配合你们吗？你们这样子要求我，我真的很委屈。Candy， 我们认识这么多年，你还不知道我吗？我是一个需要镜头的人吗？你这样子讲我，我真的很委屈。有点矫情，其实我觉得大可不必。Out， 矫情鬼。接下来我们请看下一位记者的线上报道。老娘九岁的时候就没有参与过这样的采访，我是真的会过敏。你们这个话筒为什么有一股很重的塑料味？哦，对了，你们要问什么来着？你和你男朋友分手的原因？没有物质的爱情就像是一盘沙，都不用风吹的，走两步就散了。我不喜欢翻手为云、覆手为雨的各种作法，这些可不是你能够随性而作的，滚蛋吧，冲下一个。其实我当年拿到这个通知书之后呢，有点纠结。你说去呢那么远啊，远离家乡啊，亲人小伙伴儿；你说不去呢，北大也还可以。年轻人，不要学凡尔赛，不要来装，来炫耀 ，out， 凡尔赛。他不要再追我了。如果他真的爱我，就应该化小爱为大爱啊。什么叫化小爱为大爱呢？他明明知道我的心事，知道我爱舒缓，他为什么不成全我呢？我好失望，这么久以来他的爱都好自私。怪事，什么叫大爱换小爱？朱平你教我，滚蛋吧绿茶。关注2020钛金眼，看百态人世间。明年我是还有很多糟心事没说呢。不行，我马上就是要下班，接下来的时间请大家去看脱口秀反跨年吧，再见。